这台陆地悬架呢，客户报修是车辆刚刚起步，时速在20到40公里之间呢，就是刚刚加油门开始走，然后感觉是在发动机和变速箱这个位置有一个像类似于排气管漏气的一个声音。这个问题呢比较少见，咱们一块来看一下。现在是车速20，咱们加油门听一下声音，来了。松了油门基本上就听不到了，然后车速超过40之后呢，这个声音应该还是有，但是呢被噪音就覆盖住了，所以就听不到了。20到40之间是最明显。来挂档。飞轮的固定螺丝这个一周圈你看裂开了哈，这里有问题。那车上这个旧的飞轮已经拆下来哈，有6颗固定螺丝，其中有3颗，这里一个，这个3颗螺丝呢，这个位置哈已经开始断裂了。那这个裂开之后呢，当大动力往外输出时呢，就会出现这个异响。所以呢，咱今天直接更换一个新的，那这个故障就能排除了。那这个呢也是平时比较少见的哈，更换这个零件。